老板，这里面有没有和牛？要多少？全部打包。今天来大单了，A5和牛，漂不漂亮？漂亮。这个怎么卖的？2块钱这么便宜吗1克？1整块来。7444克，不用切了，直接打包。给你留了好东西。这个是什么啊？牛堡，这个跟鸽子一起炖，绝了！老板娘，今天帮我把排面拉满。大单来了，大龙虾要几个拿8个。 ？2、4、6、8只大龙虾。皇帝蟹最近很贵哦。数8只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每只5斤。你交代的鲍鱼全部在这里了。哇塞，这么多啊！每个都是2斤以上的，90斤1斤嘿，你说了，再拿点其他海鲜。9、10，今天发财了。今天还算少的啦。今天不是做佛跳墙吗？啊，海参150。 1斤啊！哼，跟黑虎虾要不要啊？要。全部买走，给你搭点东西。百灵菇见过没有？给你做佛跳墙刚刚好。谢谢老板娘，全转过去了哦。有多的就给我留1份啦。你不是不要吗？要。到家啦，喊了小葱、小鱼子过来帮忙。打包工就位，就位。先来煨一个刺身，60个鲍鱼。人多力量大。负责煮虾，我负责煮花雕。食材准备完毕，开始装盆。这就是一份简简单单的家庭版佛跳墙。10份全部打包好了，记得要跟家人一起分享哦。说得好，我们那一份也可以吃了。装出来。来架儿，大虾。那么大的鲍鱼。今天的王炸给拿出来，佛跳墙。是我们这个佛跳墙已经卖爆了。去年是不是只有海参？今年全部升级成完整的辽刺身，还有呢完整的鲍鱼，完整的一个花菇、螺肉、猪蹄筋、竹耳丝。主要呢这个金汤12个小时老母鸡筒骨熬制而成的，是不是？这一份要不要15个小时才能做出来？你去外面吃，他给你加热之后放一个碗，是不是要120？今天老板娘直播间不要120，这一盒我们不要说120。50块钱好不好？2盒100，3盒150，4盒200，5盒250，6盒300。给你们看一下日常价好不好？日常价299，6盒，我们30天热卖28000单。不好吃有没有人买这么多？今天同样的品质，老板娘不是299，立减100块钱。去年我们是不是支记了小米海参粥？今年也全部海参。全部升级成辽刺身了，直接送2盒，要不要？黑松露的鲍汁鲍鱼，这么大的鲍鱼你知道一个菊鲍要10几个小时，是不是才能居住来？你们要不要？要。来，直接送，是不是9盒？对。祝大家10全10美，好不好？给你们送2盒我们的黑松露鲍汁鲍鱼，来，要9来上车，看配料表好不好？好，来大家看一下配料表，除了金汤以外呢，就只有刺身、鲍鱼、花椒、猪蹄筋、杏鲍菇、灵芝菇。花菇、竹耳丝、螺片和干贝，配料表干不干净？零添加的啊。